今天老张来给大家整一个活，这个活呢也是老张一直以来的一个疑问，也不知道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兴起了一种唯显卡论，就是一说电脑好不好就是显卡怎么怎么样，显得那个显卡插在的那套系统就一点都不值钱了，是不是有这种感觉吗？然后一说玩游戏，我是4090，我是4080，我是7900 XTX， 好像你只要买得起一张显卡然后插到什么电脑上都能玩游戏一样。哎，那如果是最低成本让大家能够爽玩游戏，那岂不是应该给显卡配一个特别不咋地的小主机就行了吗？以前我一直有这个想法，但是却没有付诸行动，是因为便宜的电脑都太烂了，甚至连插显卡的地方都没有。然后那天我突然把我的凯康威视 R1 列为了垃圾产品之后，我突然想起来，哎， R100 的 NAS 它里面有两根 PCIe 3.0 乘2的 NVMe 插槽，我如果用这个配件一转 NVMe 转PCIe 再加上矿卡2070，那岂不是2000块钱就能组出一台能玩游戏的机器吗？咱们今天就来给大家试试这个。你看咱这 N100 的小主机啊，两条 NVMe， 两条 DDR5 的内存。 N100 不支持双通道啊，这个咱们先说一下的。然后你看这儿，这前面还有四个可以组成 RAID 0的 3.5 英寸的硬盘槽，前置 IO 给你插什么键盘鼠标，双网口都是 2.5G 的 HDMI 接口，两个 USB 3.2， 你跟电脑是一模一样的，你嫌散热不够一拆完了。 OK 啊，咱说一下老张需要准备的东西，每个人都不一样啊，但是咱们还是作为一个科普原创性节目给大家解释一下。第一呢，它这里面是一条 8G 的内存， 8G 对于打游戏那就太少了啊，但是这 48G 吧有点太大了。多少？48G 有点太大了，所以我从别的机器上拆了一条，这是16G 的 DDR5 5600，也不是什么高频的，咱就用它了。这就是一条大概500-600块钱，到处都是的这个 OEM 长江存储 PC411， 这就是它的硬盘，未来咱就装它。其他的就是这个显卡，你这个转接头，这就是40-50块钱吧，找一个淘汰的电源，根据你的这个显卡匹配就 OK 了。咱们直接开拧开装。哎，那咱得插到这 SSD 二上，因为一般是靠近 CPU 的位置，咱们得用来插显卡啊。转接器，插电，开机。这不对，这咋都亮上了？插电，开机，亮了，转了啊。哇塞，不亮啊。哎，经验老张的丰富又翻车了。经验丰富的一个缺点就是懒得研究各种资料，始终不能识别这块2070。我一查资料，为啥 N100 为什么便宜呢？因为它阉割了 CPU 中的 PCIe 通道，所有的 PCIe 通道都是走南桥芯片的，所以不能识别显卡。老张这个想法变成了一个天方夜谭，好吧，老张受伤了。N100 玩游戏装显卡，彻底失败。